台南市七股區樹林國小，因為學校收集了真濟地方文書的資料，為了讓更多學生甲家長了解當地人文甲歷史，有了高年級4位學生發起做一本甲別人無同的聯絡簿。4位透過 AI 機器人的資料生成，分別導入七股相關的資訊，包括故事大師、鹽分地帶的文學。甲着生活小品、社會情緒學習等，歷經佇校內正式來發表。和 AI 協作設計的人物的情緒學習和12年國家精神，還有實踐數位公民責任。我們聯絡簿裡有一個溝通樂園，裡面有心情關鍵台，就是可以去勾選你的心情，還有自我管理學習。就是有做完的，或者有達到的，可以打勾。我的話就是旗鼓相關資訊的故事大師嘛。我的故事的話，就是用在1週玩星期五後面那一頁的故事，用在那邊啊。佑勳的話，他是另一台機器人啊，他的故事的話就是在另一頁啊。品漢的話，他是鹽分地帶文學，就在上面。我們制作了16週，然後分別都做不同的工作，就是有時候在做那個版面，有時候在做機器人，每週都有不一樣的工作。學生對事情的門檻，結合 AI 協助產生的資料，到會診、排版、印刷等，前後開了16禮拜的時間。指導老師楊義林表示，因為進前學校學習歷程有導入媒體素養，因此在資料的檢視，嘛透過專家來協助。其實，在這個歷程裡面，我們是有把媒體素養加入到裡面。我們希望孩子透過怎麼樣製作一本能夠去宣導我們在地，把我們在地置入到我們的聯絡簿裡面，然後讓大家認識這個地方。那在這裡面，我們也嘗試在告知孩子一件事情，就是 AI 生成的東西絕對會有錯誤，你不要信任它。所以我們會有很多的檢證，那會告訴孩子怎麼樣處理這件事情，因為那些資料對孩子來講是困難的，他沒辦法辨識。那專家其實就是一個非常好的方式，因為要製作聯絡簿裡面需要有很多的資料啊，所以我們就變成說要結合 AI 來協助幫忙產生那些資料，甚至幫忙彙整。那因為彙整出來的資料 AI 生成資料會有錯誤，所以我們跟孩子討論完之後，我們就想到一個方式來解決，就是透過專家的一個檢視協助來做這一個區塊，然後來解決這個樣子的一個問題。所以我們會有2輪的專家來協助我們做檢視。在發表當中，因為拄好遇到台南大學教育系師資生的偏鄉課程的參訪，會長嘛安排師資生甲着學生來交流，希望透過台南大學師資生的回饋，會用作為七股樹林國小後續的課程。目前這本結合在地特色的聯絡簿，校方希望會用推廣到全七股國小的高年級學生，預計大約需要250本。以一本新本100塊來計算，總經費需要25000塊。學校嘛希望會用籌得經費，幫助小朋友來圓夢。台南新聞林榮根採訪報道。